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Charlotte， 今天会教大家整三款用 Nodus Gin 整的鸡尾酒。这款 Gin 酒是来自西班牙的 Galicia， 它的制作是用了当地生长的六种材料，包括薄荷、柠檬、马鞭草、鼠尾草、盐国草和月桂叶，另外再包括五款进口的材料，稻松子、木槿花、石兰茶、薑和豆蔻。这款煎的特别之处就是它的 base 是用葡萄经过三次蒸馏而成，有浓郁的花茶香和果香。第一杯教大家整的是 Gin Wiki， 首先加入50毫升的 Gin， 之后加入半隻青柠，接下来的鸡尾酒就是 Olivet。最后是洛星之名接骨木花甜酒25毫升。接着我们整 Aviation， 首先是落50毫升的 Nodus Gin， 接着就落10毫升的 Maraschino 白樱桃甜酒，三款鸡尾酒入面，大家最喜欢哪款呢？记得留言告诉我，下集再见，拜拜。